好了，开始咯。我今天跟小王要来换一下我们Rimowa 行李箱的轮子。疫情已经2年多没有使用它，它就一直放在那边。这次去日本回来之后，发现这轮子已经完全毁了。放太多行李也是有差别啊。还有我们在日本的时候，因为路面上有很多导盲砖，所以我们行李里面又放很多东西，然后又重，然后在拖导盲砖的时候，这轮子就损耗的非常厉害。可能加上它也时间也久了啦，太久没使用也是会有差别。所以我大概问了一下，回去原厂换的话，一轮可能要900块哦，4轮就3000多。如果在高雄这边的话，一般店面有可以更换的，它是换台湾的轮子，是把它破坏掉，然后再装台湾的轮子，这样4轮是1500。但是我是怕它换完之后，可能就失去原本的味道了，而且可能看起来没那么好看，所以我就到拍卖找了4个轮子，我们也没换过，我想说这次自己来换看看。然后我们来看一下买了什么。这寄来就是这样子，然后里面我先把它拿出来。我有先询问他，他说会有送工具，所以送了一个拆卸的工具，看起来应该像是新型的。然后4颗轮子，4颗轮子在这边，我稍微比一下，看起来好像目测稍微好像大了一点点，我们来试试看。先把它拆开。我们来试看看可不可以。好像可以哦。我们就先把它转开，感觉应该是不难啦，看起来是蛮简单的。先试一轮看看。螺丝留着。这样很简单。好，我们先这样对比看看，毛毛怎么样？好像比较大一点点，对不对？好像磨损前跟磨损后，可能大小会有一点差别。我们就直接锁了，我们不要用他送的螺丝好了。我看到有送一包螺丝，在这儿送一包螺丝，我们不要用好了，我们用原本的看看试一下，把它装上去。就这样把它锁起来，好像有点卡卡的。好像有一点，好像也是。也是有点可以活动，应该是 OK 的。先试看看啊，稍微把它锁紧就好了。我们接下来把其他的都换一换吧。
应该是不难了。疫情这几年大家都没有出国，没有用到那么大的行李箱，所以很多人可能最近开始要出国，行李箱应该轮子也都快不行了，可能拖一次回来那就坏了，像这一样，整个全部都烂了，烂了就算了，上面还连了一大堆东西。再换第3个，是不拆装应该是都不难啦，还蛮简单的。如果买的轮子买对的话，品质好的话，应该是还不错。这样4轮换下来，可能只要花1000块就可以了。原厂3000多，快4000，可以换2次。这种消耗品可以省的话，就加减省，自己换也没有难度。换完之后，我们再转看看。转起来顺不顺？OK， 这样可以了，稍微有转紧就好了，也不要太紧，太紧的话也不好。那我们先把这个旧的这4轮。本来是要买金色的啦，但是没有一样的颜色，只好买黑的。黑的应该也还 OK 啦，试看看。哎，可以哦，不错哦，活动起来是还蛮顺的啦。没有什么异音，感觉是还可以。OK， 就这样咯，就跟大家分享换这个 Rimowa 的轮子。现在换好之后，又可以再撑一阵子。OK。好了，这样咯，拜拜。